新住民穆雅尼在许多的学校教授印尼语。其实他一开始来台湾是担任看护，后来和雇主一家建立了深厚的感情，甚至成为了台湾媳妇，让他直呼自己真的很幸运。看起来总是笑眯眯的穆雅尼，在台湾生活有将近20年的时间。他亲和的个性不止学生喜欢，连当初雇用他担任看护的雇主也把他当女儿看待。因为那时候我从政界公司带我到星光医院，那时候妈还在星光医院住院嘛，然后他我说因为那天刚好我的生日，然后晚上到，然后他们的儿子，不是这个儿子，另外一个在医院的时候，然后刚好公司跟我说这个你要以后你要照顾是这个人，然后他看到我都摸我的手，然后摸着我的手，然后以后要叫我妈妈。对，是因为已经把穆雅尼当成自己的女儿看待，当时约满必须离开台湾，让雇主妈妈整天难过的掉眼泪。就是因为每次都看我妈，就是因为知道我要回去，她一个人怎么办啊，然后以后我老了怎么办啊，就是会想的因为我每次看到老人家在那边一起哭。其实舍不得穆雅尼离开的还有雇主的儿子，两个人在相处过程中也产生了感情，加上又受到一家人的喜爱，让穆雅尼决定嫁到台湾生活。记者高兴峰、林景宇、泸州采访报道。